深夜的街头发生着惊魂的一幕，老人领着外孙过马路，在看见三轮车后摆了摆手，突然三轮车好似没有看见一样，径直地撞了过来，导致老人当场死亡。可肇事的三轮车却企图逃跑，被拦下后又在医院逃逸了。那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三轮车为什么要撞老人呢？他又会得到怎样的惩罚呢？据悉，此起事故发生在四川省资阳市5月9号的这天晚上，徐大娘和易大爷领着外孙过马路，虽然提前摆手，但依然被三轮车撞倒。他就到右手喊快停快停嘛，意思就喊停嘛。更令易大爷愤怒的是，三轮车在撞人后竟然没有丝毫停留，直接驶离现场。车子没停就跑了，我就去追车子去了噻。看见三轮车逃跑，易大爷顾不上倒地的老伴，迅速地追了上去。随后2位热心群众骑着三轮车也追了过去，很快热心的肖先生便将三轮车逼停，但三轮车立马后退，掉了个头，逆行继续逃离。此时他们发现肇事的驾驶员是一位约60岁的女性。当时我问了他我说你为什么跑？他说我不知道，我没听见。我说你撞了人你应该知道噻。他说没看见。易大爷追上后将肇事的三轮车带回了现场，随后救护车也赶了过来，易大爷和肇事的女子一块前往了医院。那个老伯他们是哪么子走的？老伯过来没过个斑马线了就过了。哪么过来？那边过来，那边过来的。那边过来嘛，往那个头走嘛。民警赶到现场后，立即对现场进行了勘查。可就在此时，医院却传来一个令人意外的消息。在我们勘查现场的过程当中，接到了个家属从医院打来的电话，肇事的三轮车驾驶员不知道什么时候从医院溜走了。民警立即赶往了医院了解情况。那个驾驶是好久走的？救护车送到这里来，结果走到这里来喊我去办手续，就讲交30块钱，我讲那你就要把30块钱交，他要的嘛，他还是得讲要得我去办那个手续。但可以车转了就这个人。医院的监控显示，肇事女子趁着易大爷打电话的空隙，偷摸地走到了远处，但被易大爷发现并叫了回来。然而1分钟后，肇事女子又趁着易大爷办手续的时候，迅速溜出了急诊室，并坐上了门口的出租车。而就在肇事女子逃逸后，抢救室传来了不幸的消息，被撞的徐大娘因伤势过重，经抢救无效死亡。此案件影响恶劣，女子的行为更是令人愤怒。随后，民警立即对女子展开了追捕，但肇事的三轮车既没有号牌，也没有在交管部门登记过。可这辆三轮车却是经过特殊改装，车后箱焊接了几个支架，支架上还有许多钩子，其中一个钩子上更是挂着一大块猪肉。我们当时在综合检查时发现这个三轮车的特征，推测它应该是那种走街串巷的卖猪肉的油商才会用的车子。通过我们走访，在这个市场里面，这种车子太普遍了，没有特别突出的特点。他们对这辆车也没什么印象。民警随后又找到了女子乘坐的那辆出租车，我们就去找那个出租车师傅了解了情况。通过监控以及出租车师傅的描述，发现自始至终这个肇事者都尽量避免了与司机进行交谈，他一上车都一直侧着身子，没有露出他的正脸。不过有一点，他上车的时候跟出租车师傅说的是他要到茶花苑小区去，但是他并没有在茶花苑小区下车，而是到了我们那个师范校附近就下车了。下车的地方距离茶花苑小区还有4公里远。为什么女子在上车时准备去茶花苑小区，但却在中途下车呢？难道她的反侦查能力如此之强吗？民警立即赶到了小区进行走访排查，但小区住户众多，想要找到肇事女子无疑是大海捞针，追捕工作一度陷入了僵局。随后，民警又再次对三轮车进行勘查，期许能找到些有用的线索。在三轮车的座位下面，它有一个格子，我们在里面找到了7、8个本子，像小学生的作业本，还有一本字典，其中有一个作业本上面，还有一个笔记歪歪斜斜的名字，有个王老师2年级。尽管这些作业本上并没有学校的名字，但写有班级和学号，故此民警猜测这很有可能是肇事女子家里小孩用的。最后我们联系到每个学校它的分管、教务、后勤的人员，看到这个本子到底是哪个学校的。很快民警就收到了资阳市雁江区一所小学的回复，教务处的人说这个本子是去年年底的时候一个企业家捐赠的一批这样的本子，而且只捐给了我们一个学校，所以这个本子它就非常的特别。民警很快找到了作业本的主人，一个在读的小学生。我们就通过孩子的老师联系到他父亲、母亲，通知学校来一趟核实这样一个情况。肇事嫌疑人也正是小孩的奶奶黄某。但是从昨天晚上开始，
小孩的奶奶电话就一直都打不通。随后，民警在黄某儿子的带领下，来到了几处他有可能藏身的地方。他们的住处、常去的市场有几个地方，我们都去找过，但是就是没有发现黄某。他从昨晚上事故后就没有在这些地方再次出现过。后来我们让黄某的儿子再好好想有没有遗漏，聊天探讨的时候说还有一个地方没有找。在茶花苑小区的一处废弃养鸡场，民警找到了肇事女子黄某。小明，我们找你做啥子？晓不晓得我们找你做啥子？为什么来找你？你啥事你就说出来了嘛，好好让我警察，第一时间你给我打电话嘛，我们啥冷静。晓不晓得为什么？黄某此时神情平淡，并没有丝毫的悔恨。在得知被撞的老人去世后，他也只是承认了撞人的事实，并没有太大的波澜。撞的那个一个老太婆，她走的路，你呢？我就骑的车。骑的啥子车？骑的3轮车。从他的言行举止来说，他没有感觉到交通肇事逃逸这个事情的严重性。我估计他是没有法律意识，或者说法律意识不强。据了解，黄某平时靠贩卖猪肉为生。事发前，他卖完猪肉后便骑着电3轮回家。当行驶到事发路口时，一时分神，并没有看到徐大娘。由于害怕赔钱，所以黄某便选择了逃逸，却不料被热心的肖先生拦下，他不得不跟随易大爷前往医院。在看到奄奄一息的徐大娘后，他顿时觉得自己要赔很多钱，再加上他并没有告诉易大爷自己的名字，所以他就趁机又逃跑了。而他不仅要对此起事故承担全部责任，更因涉嫌交通肇事罪被检察机关依法起诉。2022年8月，黄某对这个死者家属进行了经济上的赔偿，并取得了死者家属的谅解。2022年9月15日，四川省资阳市雁江区人民法院依法作出判决，被告人黄某犯交通肇事罪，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缓刑4年。黄某的行为令人十分的愤怒，他的冷漠表现更是令人痛恨，也希望他在接下来的3年中能好好的反省。所以说，我们如果不幸发生了交通事故，千万不要选择逃逸，因为你不仅跑不了，反而会使得自己的惩罚更重。走错了，我知道。高速路上发生着惊险的一幕，女子在行驶到岔路口时，突然变道停车，导致正常行驶的面包车侧翻又回正。可女子在事后却坚称自己是正常变道，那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女子为何会如此的疯狂？他又会受到怎样的惩处呢？据悉，此起事故发生在湖北省宜昌市。给我打电话了，好吧？那前面这没受伤的，也没受伤的。哎，快！交警赶到现场后，正在询问男子的伤势。这徐是个徐，3个吧，这个鱼，这个徐是吧？120来了。就在这时，120赶到了现场，迅速将伤者拉往了医院救治。那么，此起事故究竟是怎样发生的呢？这个车几个人？这个面包车几个人？2个，哪2个？错误的那个是绳子。一辆褐色的面包车停在岔路口处，车头被撞得几乎报废，右侧车身有许多明显的划痕。而在面包车前方约20米处，停着一辆银色小轿车，右侧车尾被撞得严重凹陷，地上到处都是车辆碎片，还有2条清晰的刹车痕迹。那位满脸是血的男子便是面包车的乘客徐某。万幸的是，他只是面部被擦伤，车内的其他4名乘客也并无大碍。车是我开的，他那个车走到这，我怀疑他是空车道的，还是这么高，他就从那边就直接挖到那边了来的。这名男子是面包车的驾驶员刘某，看到交警后，他神情激动，口口声称自己是受害者。据他描述，他当时是正常行驶，而行驶在他左前方的小轿车突然猛别他一下，他反应不及，这才发生了事故。那么真相究竟是什么呢？当时是怎么出的事啊？就是在变道的时候。怎么变道？你走哪个道？哪里在哪边？就是在这边，然后在这站变的是吧？这名女子便是银色小轿车的驾驶员汪某。面对交警的讯问，汪某言语含糊不清，但他却一直强调自己是正常变道，是面包车没有控制好车距。那么正常行驶的2辆车为何会发生如此猛烈的碰撞呢？当交警询问汪某具体细节时，他却支支吾吾说不上来。为了尽快弄清事故的真相，交警调取了当时的监控录像，画面中显示汪某驾驶的银色小轿车行驶在第1车道内，随后他便向右猛打了一下方向。面包车虽然猛踩刹车，但如此近的距离却无法刹停。在撞上小轿车后，车身发生了侧翻，随后滑行着撞上了护栏。在巨大的惯性之下，面包车竟然又被反弹了回来，场面令人触目惊心。而这一幕和汪某所说的正常变道可完全不一样。那么汪某当时究竟在干什么呢？他又为何会突然变道停车呢？带着疑问，交警调取了他车内的行车录像。走错了，我知道。
通过行车录像，我们可以得知，汪某当时是错过了岔路口，在副驾驶男子的呼喊下，他便向右猛打方向，准备在右边停车，然后倒过去上岔路口，但他却忘记看后视镜，导致了事故发生。而坐在旁边的男子不仅没有起到正确引导的作用，反而是不断的叫喊，使得汪某做出这一错误决定。那么汪某又会受到怎样的惩处呢？不久后，宜昌高速交警对此起事故做出了责任认定，汪某因驾驶机动车变更车道时影响车道内正常行驶的车辆，故此承担事故的全部责任。而他的违法行为也被处以了罚款50、驾驶证记0分的行政处罚。这也就是面包车内的人员没有伤亡。如果他们有个3长2短的话，那么汪某肯定是要包吃包住的。而他的行为也是10大不文明驾驶行为中比较严重的一条违法变道，严重扰乱了行车秩序，同时也极度危险，尤其是在城市路口和高速岔路口比较多发，给道路交通安全埋下了极大的安全隐患。而且一旦发生事故，极易引起人员伤亡。所以说，我们千万不要随意变更车道，不仅要对自己负责，更要为他人着想。